家非常熟悉高铁要开走的音乐，虽然还没回家用钢琴弹，但是已经听得出来，就是哆嗦哆嗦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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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无限反复。但是在台北的捷运，好像比较多彩多姿，不同的线都会有不同的配乐。我今天来听听看，我要搭的板南线是什么音乐？一个帽子。11节车厢到12节车厢中间那个厕所，抽面纸旁边的那个铁栏杆的后面，草帽。好啦，其实，在高铁站遗失东西的经验，我至少有6次以上，没有在跟你夸张，真的就是至少有6次以上，所以我这是算是驾轻就熟了。他们办事效率非常的好，通常都找得到，因为台湾人真的很善良。然后他也会帮你送到你想要到的地方，只不过是就是需要点时间。但是我觉得每次都觉得很不好意思，就是自己这样落东落西，然后整个一大堆人都要来帮我协寻这个东西，真 so sorry。但是感谢台湾高铁，超棒的，我是忠实用户。是要录一个阿令的歌曲 cover， 然后我在这里居然看到一个东西叫阿令凉面，是不是超酷的？我是不是应该要吃了之后就会唱得很像阿令啊？现在已经来到摄影棚了，但是我通常都会先买一杯咖啡。然后呢，大家知不知道那个星巴克，如果你是新里程会员要结账的时候，那个音乐其实就是小蜜蜂。这个是店长跟我说的，只不过是他们的小蜜蜂节奏是错误了，所以听起来不太像小蜜蜂。我们来听听看。对，然后去冰补牛奶。音乐要来了，要听哦。这个音乐真的就是小蜜蜂的声音，但是牌子错了。你有没有听到？滴滴滴哒哒哒，滴滴滴哒哒哒。啊，这不行的！滴滴滴，噔噔噔才可以啊。好像他们原本的设定的这个用意，应该就是说希望它一直像小蜜蜂一样嗡嗡嗡，勤做工这样，然后声音很好的意思。那要不要呼吁一下星巴克，他们就是节奏错了这件事情呢？好了，没关系啊，没关系啊，很有特色。不过我一刚开始买这咖啡买这么久，我是真的不知道它是小蜜蜂。